偶像有新番是偶像练习生的官方衍生节目，记录着学员们在寝室里的生活以及日常排练情况，你也可以称呼它为偶像们的日常。在这个节目里，只有你想不到的，没有你看不到的。比如通过节目，我才知道蔡徐坤主职是炼丹的，副业才是做偶像。因为同寝室的周瑞爆料，蔡徐坤经常坐自己位置上倒腾着瓶瓶罐罐，一倒腾就是几个小时。打呼噜最大声的是谁？在采访乐华团队练习生的时候，众人齐爆料 Justin 年纪最小，呼噜声最大。于是 Justin 反爆料我们的仙子朱正廷经常讲梦话，嘴里喊着妈妈治妈妈，一讲就是1个小时。害羞的朱正廷反击道 Justin 一打呼噜就感觉是躺在火车轨道旁边睡觉。脾气最大的是谁？在采访香蕉娱乐团队练习生的时候，邱志协爆料团队里吵架的时候，有人曾经摔过瓶子。听到这里，我们的当事人慌忙逃走，却又被邱志协给抓了回来。尤长靖这小眼神好犀利啊，果然是团队里最暴躁的啊。好吧，其实这也不过是队员们间开的小玩笑，我们的香蕉娱乐练习生还是很团结友爱的。谁最爱自拍？答案就是我们的林彦俊了。林彦俊说自己是全队最帅的，遭到队友鄙视。陆定浩说林彦俊这张照片其实只是为了录这颗痣罢了。果然知林彦俊者，陆定浩也。谁的床铺最整洁？当然是我们的王子异了。王子异非常的勤奋，自制力很强，这不仅反映在他的个人实力，也反映在他生活的方方面面。在采访简单快乐团队练习生寝室的时候，摄像机也带我们观览了简单快乐练习生们的床铺。首先是金一涵的，不得不说有点乱，被子也没有整理。这个是孙浩然的床铺，也是没有整理被子，非常的乱。李志杰在上面假装睡觉。这个就是王子异的床铺了，只有他把被子铺整齐了，好感度 up 啊！就连抽屉里的卫生用品以及瓶瓶罐罐都摆放得很整齐，对于一个男孩子来说已经很不容易了。